好了是吗？来，再来一次。有点紧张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给你们看一看衣柜里面都有什么吧。好了，那差不多就是这样了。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你们好啊！我是烟絮家，然后今天呢，我就带你们来看一看我们创造营的，嘿，衣帽间是什么样子？那么我们就走吧。这里呢，就是我们的衣帽间，我就带你们来看一看我们的传说中的 locker room 是长什么样子的。因为我们床铺呢是一个超级大通铺，所以我们没有特别多的位置来放我们的衣服，所以就只能把它挂在衣帽间，就是这个地方啦。41号烟絮家，挖唧唧挖烟絮家，欢迎大家支持。好的，现在我们来，这好像一个开箱视频。哦，哒哒。那这里呢，都放了一些我平时日常穿的衣服，比如说，首先你看啊，就是我们挖唧唧挖工作羽绒服。然后这是我的卫衣啊，手袖服装啊，衬衣啊，飞行员夹克，还有这个最重要的一个就是我们的创造营获得的第一份礼物，也就是我们的制服。我觉得既然你们都看到，那我一会儿就给你们讲一下这个衣服吧。 OK， 看，给你们讲一下这个衣服的细节，我相信也是没有人干过这种事情。那么我就先去换一下衣服。现在就已经换好我们的制服了，扣个扣子下。因为呢，我们这身制服一开始我们第一次看到的时候，给人一种眼前一亮的感觉，沙黄色。因为一般啊，你像你看到的制服，都是像什么蓝色啊、黑色啊、灰色啊，很少有这种颜色的制服。然后我们有一个非常方便的领带，就是这个，非常的小学生，因为我们小时候的礼服都是有这种领带，特别方便，适合我们小孩子。我们第一次看到它的时候，想不到吧？之前单穿的一次就给我感觉就是哇，特别的挺拔。配上这种外套，那就不用讲了，是不是？主要呢，当时收到我们所谓这份礼物的时候，有模特架子在那里撑着，我们就会觉得特别特别的有一种非常的正式。就包括我们平时之前看到这件衣服的时候，都觉得。感觉把整个人都撑得非常正式。当时我们都是穿私服过去嘛，穿卫衣啊，穿皮衣的都有，非常非常的休闲。然后一旦换上这套衣服，就觉得哇，瞬间整个人的气质都变了，就是要一个完美的姿态。好了，那么这一期的 vlog 呢，也就差不多结束了，给你们看了我的衣帽间，也看了我的制服。那么我们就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